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史丹利。中职三十四年季后挑战赛 Game 2跟 Game 1一模一样的比分，胜出的队伍也一样，都是乐天桃园。不同于首战单靠先发的威能帝独撑八局，力抗统一打线。这场乐天是左手牛进出，在王子鹏退场后接手的王志轩、陈冠宇、道伯格，加起来 3.2 局送6 K 50分，没有被挤出任何安打，甚至连保送都没有，死守住一分的领先，在系列赛取得2-1的停牌优势。那今天我们就针对世元挑战赛 Game 2比赛中发生的细节，做一个赛后回顾点评，看看双方分胜负的关键点在哪里吧。首先就从乐天的先发投手黄子鹏讲起好了。其实黄子鹏今年对狮队的压制力相比过去下滑不少，去年14交手拿下了6胜没有输过，防御率只有 1.86， 今年则是2胜2败，防御率超过了4。但这一场老虎整体的发挥是可圈可点的，刚才在连续解决了4位打者，送出2张老 K， 看得出来状况很好，都能够准确把球投到捕手严宏军要的位置。可在第二局林义泉的耐心选球，加上打带跑战术成功，潘杰凯把球打穿中线，让狮队形成1-3-0有人。这个时候，陈崇宇把球打向右外野，从距离上来看，很有机会形成高飞牺牲打，来帮助统一先持得点。没想到乐天右外野手陈静接到球后，迅速把球回传本垒，一个弹跳进捕手手套，把脚程本来就不快的林义泉阻杀出局，杨石队瞬间3人出局，攻势瓦解。林义泉这个跑垒的选择，我个人认为是完全没问题的，毕竟一出局了，接下来轮到后段棒次，距离也不是说很近，肯定是得抢这一分。可惜陈静实在传得太准，这个好的防守也替乐天省下一分，否则双方应该是得打延长赛的。度过了这个危机后，黄子鹏后面几个半局还是有遇到一些乱流，但他总是有办法把伤害控制到最低。第三局让陈杰宪在一二垒有人时敲出内野滚地球制造双杀。第五局挨了潘杰凯两春弹后，马上三振掉了陈崇宇、黄永川，心情上并没有受到太大影响，也让自己完成了五局取得胜投资格。反观狮队这边，在比赛前段先发投手柯维斯就出状况，但不是因为他投球状态差，而是不幸被陈俊秀的强袭球直击脸部，当场倒在了地上，随后被换下场。这个突如其来的伤退也让狮队必须紧急换投，推出了本来打算要在第四战先发的兰道尔。根据名总赛尔的说法，兰道尔在柯维斯伤退的当下还在场下治疗，突然就被赋予要紧急登板的任务，即便上来有一点热身的时间准备，但根本还没有进入状况。在球速球威都还不到位的情况下，连续被林成飞、朱玉显、严宏军敲了3支长打，也让桃园攻下了3分大局，奠定胜机。说真的，当下看完这一局，我觉得统一的气势真的没了。前一场是林洋可自打球受伤，这场换柯维斯，甚至在兰道尔上来对林成飞投出的第一球，打者有一点要回不回的，顺势往反方向一带，居然刚好就带到线上形成长打。不止投捕，连阿飞自己都傻眼。那现在遇到这个状况之后，兰道尔接地投球来面对的是林成飞，那一出局，哇，这是乔打在界内啊！哇塞，那这样子要得分了、啊。这个有没有要挥啊？结果反而变成一支长打，好像挥一半 check swing 的这种感觉哦。哇，林成飞自己也觉得说，哇，运气好像真的太好。是，他有一点点是半挥，要挥不会半挥了、啊，也没有完全把我这个球棒整个挥完哦。那反倒是碰了一下，形成右外野靠近边线落地的安打。而且他打完之后，大家都在想说这应该界外吧？还是他都没有挥完，碰一下大家都在看，然后结果是在线内。他有点想要，就是说被吸引到出棒了、他只能就是半挥的倾向。那个挥法好像感觉是先拨掉了、然后这个打击或许还有机会。这个落点也太巧妙。但庆幸的是，兰道尔并没有因为掉了三分就丧气，反而是从三支长打过后开始找到了投球节奏，就这样一路投到第八局，甚至在第三到第七局只被廖健富敲了一支安打，完全锁住乐天打线，把失分就控制在三分。虽然这中间潘杰凯发生了一次失误，但幸好没有酿成伤害。乐天是对其他防守者也替兰道尔守下了不少球，像陈宏基上一场有一个短打扑接美记，这样先是奋不顾身的去接界外飞球，后来又靠着出色的反应把梁兆文的平飞球接下来之后踩垒包双杀，还有陈崇宇第三局的时候有一个精彩的阻杀，让廖健富死在二垒前。因为兰道尔控制住场面，让狮队持续保有反攻的希望。终于等到第六局，黄子鹏用球数突破80球，又轮到前段棒次上场，找到了突破口，靠邱志成、苏志杰、陈宏基三支安打的串联，先追回了一分。其实，在陈宏基那一棒的时候，我有思考过，乐天是不是该直接换头会比较好？但马上查了数据后，发现黄子鹏生涯压制陈宏基是很有心得的，被打击率只有1.94，这样前面两次碰到，一个是三振，另外一个是游击方向的滚地球。所以我觉得赌老虎能够抓下陈宏基这个出局数之后，再来让左投手王志轩去面对林义泉、潘杰凯两棒。调度上蛮合理的，相比第一场有点慢慢拍，这场至少算换得很快了。只是王志轩上来后，马上就被队友雷，本来已经让林义泉急速二垒方向滚地球，有机会制造双杀了。结果前面防守很正常，上一场还有一个手套接传美记的林立，居然发生了失误，让场面变成 all safe 满垒，还只有一出局而已。Game 1统一之所以会输球，就是因为二垒手陈崇廷出现了防守上的瑕疵，双杀没有完成，下一秒投手直接被敲长打掉分。而 Game 2换成了乐天的二垒手林立，出现了类似的瑕疵，结果统一没有趁你病要你命，反而关键时刻中了满垒计，让王志轩安全下庄，守住了乐天的一分领先。
这个强心脏的演出也成了王志轩拿到赛后 MVP 的关键。虽然账面上只投 0.29 分，但在队友先失误加上满垒的高压情况下，他都有办法勇敢塞进好球袋去跟打者正面对决。尤其是三振陈崇宇那个打戏，真的太帅了。哦，查完未卜三振出局，巨大、庞大、硕大的三振。哇，这个重要的三振啊，让狮队呢是留下满垒的残垒，不过这个半局有收获啊，再追一分，双方只剩下一分的差距啊。之前我就有提过，乐天在这个系列赛最可以运用的优势就是牛棚左投手。除王志炫以外，他们还有陈冠宇、赖鸿成，甚至洋投道伯格。而狮队打线只要碰到乐天的左投手，就会弱化一个层级，对比右投差距相当大。而这个劣势在 Game Two 也完全被放大了出来。第七局陈冠宇接手，直接 KKK 三连战，把狮队第六局的反攻气焰给扑灭。在第八局，曾总也为了确保一分差领先不被翻盘，推出了他最信任的道伯格出来，他也不负众望的上给统一六上六下，带走了 Game Two 的胜利。整场看下来，狮队打线真的就是一股气上不来。虽然连续两场都有打者开轰，上一场是苏志杰，这场则是潘杰凯，可是都是只有一分贡献的阳春炮。打线的串联上总是欠缺临门一脚，球运也确实很差，像林一拳。Game One 已经有一个甩棒球掉在警戒区没有出去，这样又有一个反方向推打，发生在六局上，面对王志炫的第一球已经扎实击中球了，就落在了界外。反观林成飞是犹豫之间的出手，却刚好就打在了界内。还有第七局，林敬凯面对陈冠宇有一颗变化球，已经完全咬中了，拉出了左外野大墙，以为是一只追平后，就转出了界外，最后吞下三振，一来一往之间真的差很多。林总赛后也提到，希望闷了两场的打线，可以在第三战回到台南后能够爆发出来，帮助狮队延长战线到第四战。我个人认为，如果他们想要做到这件事，有一个人必须跳出来，就是队长陈杰宪。我应该不止一次提过，陈杰宪就是统一狮的核心，也可以说是队魂。陈杰宪起，统一狮就起；陈杰宪落，统一狮也会跟着落。前两场挑战赛打完，狮野八打数只有一支短程的一垒安打，没有任何保送上垒。OPS 加是负的 7.2， 上一场守备还发生了一次传球失误，这一场又在一二垒有人时出现了双杀。从陈杰宪的表情就能看出，他非常非常闷。不过四野的击球内容真的不差，大多都能够把球打平打飞，也没有那种明显追打坏球挥空率暴增的情况。如果可以在第三战效一个赶快醒过来，那狮队绝对还有机会。而对乐天来说，他们虽然连赢两场，但打线的状况其实也好不到哪里去。特别是林立跟梁家荣这两支例行赛非常重要的棒子，进入季后赛后完全冷冻，两个人加起来15支零，只有3次的保送上垒。最惨的是林立，他到现在为止还没有把球打到外野过，不是滚地球就是内野飞球，再不然就是三振，整个击球的感觉完全不在线，状况比陈杰宪还要糟。虽然乐天在例行赛靠的是强大得分能力来赢球，但目前两场的挑战赛他们都不是靠打爆对手来获胜。第一战是靠羊头威能帝的载制加上狮队的失误找到了突破口，第二战则是把握住了克维斯伤退机会，攻下了三分之后，有坚强的牛棚左投们轮番上阵来替他们守城。接下来第三战，我觉得打击战的机会是相对高一点的，因为双方得靠土头来决胜负。先发险羊头都用掉了，乐天道伯格已经连上两天，应该会休一场。豪进则是前两战都不敢用，什么时候会用也不知道。所以重点就看谁的打线能够先击倒对方的先发土头，用最快的速度逼出牛棚，进而去打乱对方的调度，不只会影响第三战的胜负，也可能牵动着第四战的轮值安排。当然前提是统一要赢才会有第四战啦。以上是今天的影片，你看好第三战统一扳回一城，还是乐天直接三连胜带走呢？欢迎在底下留言告诉我吧。我是安利，那我们就下集影片见咯，拜。